一直在说别人，那你呢？你有为自己考虑过吗？你未来的人生呢？其实珊珊出事之后，我还没有打算放弃。我真正决心要退役，是在我自己出事故之后。珊珊已经那样了，如果我再出事，妈妈肯定受不了。同样的苦，我不想他们经历第二次。对不起，师傅，提起了你的伤心事。不会啊，其实我还要谢谢你呢。谢我什么？一开始的时候，珊珊总是在我们面前装得很坚强、很豁达的样子，但是我知道，她是不想我内疚，也不想爸妈担心，总是半夜一个人躲起来偷偷的哭。可是突然有一天，她跟我说，她喜欢上了漫画，有了新的人生目标，还有了自己的偶像。从那之后，她的日子里又充满了色彩和动力。她说的那个偶像，就是你吧？没想到我一直努力的事业，竟然真的能给别人带来力量。你以前总是陷入自己的自责和内疚，我希望你以后也能多为自己考虑考虑。师傅，如果有机会的话，你还想回到大跳台吗？想，做梦都想。大家都那么熟了，睡一个睡袋应该也不会尴尬的吧？而且现在外面天气这么冷，如果不进睡袋睡觉的话，那就要被冻死了。我先把衣服当枕头了啊，我先进去了，你接着啊。哇塞，里面太暖和了。师傅，你怎么不进来？我已经捂热了。
想占我便宜啊？你醒了，你怎么不说啊？就你这个水相，将来谁娶你啊？反正不是你，我去洗漱了。这儿能洗漱吗？昨天找到的洗漱包。别笑了，你也快点洗。带你去个地方。你到底要带我去哪儿？到了就知道了。但是，慢点儿。哇，这是最孤独的树吗？是。走，去看看。快点，快点，师傅，走。走。不冷。你怎么知道我一直想来孤独的树采风？师傅，你知道吗？这棵树其实有个秘密。什么秘密？就是我们站在这看，你看，它是一颗，对不对？再往前走2步，那它是2颗，看到没有？所以说这个树根本不孤独，嘿嘿嘿。就说它不孤独嘛，上面还有鸟巢，树枝也这么茂密，还有树叶，哇！那你知道这棵树有一个美丽的传说吗？什么传说？传说，在这棵树下互表情意的人，
干活呢？在画画。那我就不打扰了，我就是想给你拿点水果。啊，我还有10分钟就画好啦，你忙吗？不忙。那你进来，等我画完这一页，我想跟你说一下我画的故事。其实故事的主角并没有真正的穿越，所谓异世界，就是在他昏迷时做的一个梦而已。他努力的想要醒来，然而身体却不受使唤。这种潜意识的感知只出现在梦里。这个设定听起来还挺有意思的。总之呢，我这个讲述的就是一个关于爱与重生。国王在冬眠吗？因为我故事的主角，他虽然是个冬眠的国王，但即便陷入了短暂的沉睡，我相信终有一天，他能够醒来，然后夺回属于他的王位。在梦里悄悄努力。喂，老虎动漫，吴漫漫。是的，现在是这样，我正在画一个单板滑雪运动的漫画。是王总那边给的我您的联系方式，想让我采访您几个问题，您看您现在方便吗？我先问一下，您刚才说的单板滑雪漫画，是要参加比赛的作品吗？是的。我这边呢准备了几个采访的提纲。对不起，我不能接受你的采访。我已经答应做别人的滑雪顾问了，抱歉。你拒绝了？你拒绝了？为什么呀？王老虎的钱不赚白不赚，你可以再聊聊。这个人也要参加比赛。那不就是你的竞争对手吗？这又不冲突，我们可以公平竞争。我对我自己的作品可有信心了。我不会帮他。为什么？我只想帮你。哎呀，真是的！你要这么说的话，这钱不赚也行。师傅，你说这有冰糖葫芦吗？你想吃吗？我想心里更甜一点。走。师傅，要不要来个庆功宴？为什么后面有？必须的，但今天我不请客啊！为什么不请啊？为什么不请客啊？上次烤全羊就我请。不是，客人就是请客的人，知道吧？哟，怎么样，在望远镜里看男朋友，有没有更帅啊？那还用问？超级帅！我真的要回国家队了。我知道，恭喜你，师傅，你已经迈出了你的第一步。我们也是，我们已经改完了第一话，一会儿就上场比赛光了。那我们一起加油。走了，未知，快点！来了。
师傅，我有预感，珊珊的事情一定会进行得非常顺利。还有你的积分赛之旅也一定会一飞冲天的。还有你的漫画，100%会拿第1名。没错，吸引力法则。不过你是不是漏了什么没说呀？什么？那咱们俩呢？我们俩宅问。我们以后一定会越来越幸福，然后像这颗糖一样超级甜，对吗？哎，撩，一会儿我弄吗？可以的，相信我。加油为珊珊选手！哎，这个山药不能直接拿手摸，快冲吧！这个山药不能用手直接摸，会痒的。这是一个体贴的好男人。哎，你的菜焦了，焦了！我们先把肉给煸熟了。下一步呢？下一步，哇塞，闻到的毛茸的香味已经出来了。接下来我们放一点盐吧。彩超跟血常规的报告已经出来了，还有2个检查没做，有一个是需要挂号排队，对吧？对的，江医生。检查还要多久？大概半小时吧，应该快了。检查报告先放您这儿，好的，江医生。哎呀，谢谢，还冰镇呢。检查好了，怎么样？还不错。你要吧？谢谢芝芝。那2个人是谁？应该是小芝的朋友吧？你现在2个项目呢，还得等待一下，然后还有1个项目呢需要挂号。那个小姑娘挺可怜的，这么年轻就坐轮椅了。放平心态，约一下。行，还有1个预约排队呢，所以你就放平心态就好了。好了，好。走。走。好，爸妈，你们怎么在这儿？我带你爸来做个健检。平时也就只有我关心你爸的身体了。阿姨，您带叔来做体检，怎么不跟我说呢？我来安排呀。谢谢你啊，一鸣，这都是小事情。是这种小事儿就不麻烦你了。叔的事儿怎么是小事儿啊？而且不麻烦呀。那小芝的朋友来做体检也是我安排的，多方便啊。小芝的朋友啊，不给爸爸妈妈介绍一下吗？这是善善，是我的朋友，一起画画的。阿姨好，叔叔好。哎，你好，你好。他是善虫，是善善的哥哥。哎，叔叔阿姨好。你好。那我和一鸣哥先送他们回去了，你们继续体检吧。我们都已经体检完了。小芝啊，这我就要说你了，你自己行踪不定不回家住也就算了，怎么南城来了朋友，也不请到家里做客呢？正好今天一鸣也在，我煲了点汤。虫什么虫？善虫阿姨。善虫。
那一起到家里喝个汤呗。珊珊，你不是前两天跟我说你特别想尝尝咱南城人最爱喝的煲汤吗？我还是不去了吧。事已至此，珊珊，一起去吧，一起去吧。好，那就麻烦叔叔阿姨了。一点都不麻烦，走吧。哎，阿姨，走，叔，阿姨您到时候教一下我，您的煲汤我特喜欢喝，自己有等会再说吧。对不起啊，我不知道我爸妈会忽然出现，搞得你一点准备都没有。确实应该给叔叔阿姨带点见面礼。对了，我家可能和别人家不太一样。怎么不一样？很难解释。我们聊聊。我要代表我妈对你的态度说声对不起。没事啊，我就是珊珊的哥哥，你的滑雪教练。哎呀，我也对不起。我承认，我的确没有做好正式把你介绍给他们的准备。怕我承受不住啊？当然不是。实话告诉你吧，我和我爸妈也不常在一起。小的时候，他们都是在外面拼搏事业，3天2头的都不回家。我等于算得上是我家阿姨把我带大的。高3那年的时候，他们突然回来了，但是我呢也没有像电视剧里演的那种叛逆小孩一样，非要跟他们对着干，反而想跟他们建立起一种久违的亲情。为了讨好他们，以至于后面我想报考的美院都放弃了。但你现在不是已经在……没错，那是因为后面我进入大学之后，每天面对着我非常讨厌的东西，有一天我忽然幡然醒悟了，我觉得我的人生就是要为了我自己而活。我的选择，我的决定呢，也要听我自己的，哪怕他们不同意，他们反对我，我也会努力的证明给他们看的。没想到你从小就很有自己的想法。好了，不说我了，说说你吧。刚才在饭桌上，我跟你说的那些什么金牌呀、得不得奖牌的，那都是为了堵住我妈的嘴，你可千万不要有压力啊。我妈这个人呢，她就是嘴硬心软，她说的话你不要往心里去。
你怎么知道我要给你打电话？你在哪儿啊？我刚忙完，想请你吃点好吃的。怎么了？心情不好啊？没。你把位置发给我吧，我过去找你。好，待会儿见。大半夜叫我出来，就是帮你拎宵夜。不是拎宵夜，我是在请你吃宵夜。吃完东西再走吧。之前在花莲的时候，你带我去了这么多好玩的地方，我这是礼尚往来。这条呢是我最喜欢的海边小吃街，小乌龟，小乌龟。哇塞！好久没有看到真的小乌龟了，你看，太可爱啦！但是我觉得没有我的小乌龟可爱，放回原位啦。每一张长得一样啊。小山。其实我今天来找你的目的啊，很简单，就是想告诉你，我跟小芝的妈妈意见是一样的，我们只是希望我们的孩子能有一个幸福、稳定的未来的生活，这些都是你目前不能给他的。叔叔，你刚才说的这些我都明白。但我真的很爱未知。您和阿姨能给我一个机会吗？小山，可能对你来讲，我们是自私了一点。不过叔叔对你印象还是不错的，有担当，也有责任感。但是仅凭这一点，我和小芝的妈妈还不能把我们的宝贝女儿托付给你。开心吗？谢谢你。突然谢我什么？所有。你是不是因为担心珊珊的事，还是着急想回国家队？不要压力这么大了，你这样我会心疼的。山虫，你知道我为什么会喜欢你吗？一开始的时候，我只是贪图眼镜布大婶的美色，做做白日梦而已。后来，你就出现了。你那么毒舌，我每天都快被你气死了。但是，当我知道你就是眼镜布大婶的时候，我心里竟然还有点小窃喜。
后来呢，我就渐渐地发现了你的很多优点。你做事情认真，专业也很好，很有上进心，对朋友啊，对家人都特别的有责任感。关键是，对我也很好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不说那么多了，我对你肯定就是一见钟情喽。我们在南城相遇，又一起去了北山，又一起去了西城，最后又回到了南城。你说，这是不是一种特别的缘分？有时候我也在想，如果我的人生是一本漫画的话，那我故事里的男主也一定会是你。妈，是不是被我感动的说不出话了？对不起。什么对不起啊？你能给我一点时间吗？你要去做什么？慧芝，现在的我可能没有办法向你父亲证明我能给你幸福。什么意思？为什么要向他证明？我确实什么都给不了你。我没想要什么。但我不能不想。我不能就这么心安理得地享受你的爱情，我不能让你一个人独自承受你父母的担忧和质疑，不管不顾我们的未来和我们可能会遇到的风险。风险？能有什么风险？慧芝，我希望我能跟你一辈子都在一起。我希望我们能昂首挺胸的牵着手走下去，不畏惧任何人的质疑。但现在的我确实没办法做到。或许在你眼里，我在雪场上无所不能，但生活不是雪场，南城从不下雪，我必须有我的担当，给我们彼此一个看得见、靠得住的未来。所以，我们暂时分开，好吗？不好。我知道，我妈对你的态度可能是有些不尊重，但我会跟她说清楚的，我会去跟她解释的，我会让她也相信我们之间的感情。你不要对我说这些话，好不好？我会。
会用我最大的努力，花最短的时间，证明我能给你幸福。所以，你就因为这些事情，就能这么轻易的和我说分开？对不起。好，好。请问你们刚才说滑雪队有人受伤了，知道是谁吗？不知道，我们是田径队的。我自己回酒店。贾老师。请问一下，有一位受伤的国家队运动员在哪里？国家队有在2号留观室。谢谢。山城，
家属吗？你是谁呀？不好意思，认错人了。好，有位先生在前台给您留了这个。
如果站在我身边的人不是你的话，就算所有的人都祝福我，我也不会快乐的。到了。我最近都在集训，等明天一早，我就请假带你出去玩。好吧，你早点休息。嗯。晚安。晚安。慢点。我们去哪？带你去采风。师傅，你怎么带我来这儿？上次在乐州，老严他们去骑马，你不是没跟上吗？我没跟上，怪谁呀？现在不是补偿你了吗？你看他们两个在喂马。哇，你看，孩子们在喂马，你看，我们也来了。这匹，老板，这匹也是汗血宝马吗？这匹也是汗血马，它叫阿哈尔结晶，它的名字叫战神。战神，
怪不得我看他长得这么帅呢。丫头，这匹马是我的宝贝马，我牵过来给你表演一下，行不行？好啊。来，小伙子，咱们站在一块儿看啊。先让爹把马给我牵过来。哇塞，好恐怖啊！行。看得这么入神。师傅，你从这个画中能感受到什么？它有点让我想起国家地理杂志封面的那个小女孩，眼神中透露着一点不舍，一点悲伤的情绪。这就是艺术有趣的地方。我听别人说过，艺术就是感受力。每个读者在品鉴画作的时候，都会有属于他自己的感受，甚至有时候，他们能读出作者都没有的情绪。师傅，那你记得我在机场送你的那幅画吗？你知道我想表达的是什么？我知道。烟花短暂，你希望我的快乐绵长。到了。好热闹的地方，就是这里吗？好漂亮！看呀，想吃什么口味？朗姆酒吧。行，先去做吧。你好，要一个朗姆酒，一个香草。秋千。哎呦！羡慕吧？哟，你的啦。呵呵，太幸福了。哼，没出息。朗姆酒的。哇！
好吃吗？笑什么呢？想到第一次见你的时候，你也是穿着小熊装。你这是什么口味的？小草的。也很好吃。唉，好可惜，只有今天一天自由活动的时间，明天就要回去了。没关系啊，正好我明天要训练，要准备世界杯的积分赛了。那好吧，那我们就各自努力拼搏一段时间。等我结束了就去南城找你。真的假的？当然。耶，师傅太好了！哇！咦，大功告成。发朋友圈？对啊，也太有艺术细胞了吧！开心吗？当然喽，想做的事情都做了。今天你怎么都知道？上次你给花园点赞，说想去骑马，说想有个人给你买冰淇淋，说想做手工蜡烛。之前我没能陪在你身边，跟你一起做的那些事情，之后我都会补回来的。
如果有机会的话，你还想回到大跳台吗？做梦都想。他虽然是个冬眠的国王，我相信终有一天，他能够醒来，然后夺回属于他的王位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其实我从不觉得尽力而为了就不会有遗憾。我要比尽力而为再往前走一步，才能拿到属于我的荣耀。下场，左脚正脚出发，非常的快，他需要完成超高难度动作才有可能超越约翰，让他看起来非常的坚决。还在加速，还在加速，靠近脚来，是外转的动作。我来给你们两个讲下戏啊！依然还是男女主来到了2800的雪山上。女主呢觉得前方的景色非常的美，所以慢慢的走到了雪山的旁边。而这个时候呢，男主从背后慢慢的走向女主，从背后环住她的腰，两人一起欣赏大美河山，明白了吗？有台词吗？随便，不限制。OK， 来吧啊，给你个高级位啊！3、那我先上了。2、1 ，Action！ 女主慢慢走向雪山旁边。好漂亮的雪山。
星星在你的双眸，比天。来吧，那个我家机位了啊，这小机位这东西啊。来，啊，看好机位啊，抓好机脚，3、2、1，起！